我们昨天晚上的驻车环境，昨晚在这混了一宿，早上起来阳光灿烂，出太阳就好。李哥的店已经告急了，现在出了太阳，我们车顶上的太阳能板又可以工作了。窗子没关，但是不着急，那边有个厕所，我们要过去给车补水，就像很多美女一样，每天都要补水。我们的房车也要补水。一切自检正常，点火。这个发动机的声音是正常的吧？好像没什么问题。大家听听这个 H500这个发动机的声音，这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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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么响，知道是为啥吗？之前有朋友说是，之前有朋友说，听到没有？他刚才放了一个屁，然后那个哒哒哒的声音就没了。之前有朋友说是发动机缺缸的，但现在经过李哥的观察哈，应该是那个发动机的气泵在为那个气刹打气，气打满了以后，然后那个哒哒哒的声音就没了，所以以此来判断，应该不是发动机缺缸的问题，而是发动机在给那个气泵打气而发出的哒哒哒的声音，应该是正常的声音。有老司机来点评一下李哥的这个分析对不对哈？我们去湖南永州市道县，为什么要去道县呢？来了，老弟。我回头跟您说。不要那么上 ，everybody 嗨起来！前方向右前方行驶。即将到达道州收费站。到了道州，应该叫道州，我应该叫道县。路口处有违法拍照。就不用检查吗？可以直接过去吗？从哪里过来？从广东过来的。到哪里去？就一路瞎溜达，像一路瞎溜达，登记一下吧。啊，好，好。登记一下，怎么个登记法呀？把口罩戴上。道县和道州有什么区别吗？难道是原来的道县改名成道州了？
高速入口那儿做了个核酸，还是免费的，登记了一下。前方进口学校要慢点开，禁止鸣笛哦，不要吓到小朋友。城市中心了吗？好了，在这个城里边，道州的城里边转了2圈，终于找到一个感觉比较好的一个位置。这里还有个小公园。好，这个当地的大叔还挺热情的过来嘘寒问暖。啊。可以去吃喝茶。啊，您那是茶馆还是饭馆啊？啊哈哈，哦。哦，现在叫道州了哈，什么时候叫成道州的呀？火车通了以后就，火车通了以后火车通了以后，以前也一直叫道州，这里面还可以啊，还比较大哈，还比较大呀，还可以。给你开灯看一下，这个有点乱哈。没有，还行。这附近有公厕吗？公厕都有，那里就有一个。啊，不远是吧？就在边上。就在不远就有一个。就是在前面那里，走路过去，在那个快景边上那里。没多远，没多远，一会就到。没多远。搞清楚就过来喝茶。行，啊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我先把车弄好先。哎呦，公厕，先看一下周围什么环境先。哎呦，电也充到了76%，30%的电出的发。然后开了有3-4个小时，现在是76%的电，充了4度电，1个小时充1度电吧，大概还行。对。我刚刚从那边绕过来，我也是一路在找这个停车位比较合适的停车位。这里就比较合适啊。停在晚上就住车上。啊，对，我就住车上了。多方便嘛，走哪都有一个家。喝杯茶。没事，您先忙着，我周围看一下，待会儿我还得做饭，要做饭吃了。没事，待会儿您上去看看，我先去看一看周边环境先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哎，不错，这地方，周围看看。这还有一公园，道州啊，以前叫道县，正良教育以前叫道县，现在叫道州。刚才围着城里边转了一圈之后，终于找到了这么一个地方的停车位。然后我们的底盘够高，整个后桥都已经可以伸过来，然后不用占那个公路的那个位置。哟，这还有一小亭子。一个小的休闲公园，哎，那这个地方好啊！还真是公厕，闻到厕所味儿了。好，又很近，太好了，这地方太好了。怎么下来这么多人？我不好意思，我在做饭啊，我这个上面不太方便，我现在做饭。做完饭先哈。不好意思，我接待不了你们，我现在在做饭。好，我看一下，你做吧。我在做饭。你们是哪里来的？广东来的。一个人吗？是啊。接下来了这么多看热闹的，这道县人都喜欢看热闹哈。刚停下来没多久，就刚才围了一群人在这看热闹，看我的车的热闹。道县有点意思。只许老老实实，不许乱说乱动。任何反动行为都将受到最严厉的惩罚。如果你不同意，可以。您要感兴趣上来看看吧。一个人啊？是我来，你上来看看。怎么没有？怎么没有？
搞个班呗。没事，我待会儿注意啊，注意我跟你没事有个梯子，小心。那哦那么好的我给你打开梯子，是哦，很好嘞。啊你怎么不搞个伴呢？啊，搞个伴儿啊，找不到啊，有，要有个伴好一些。是要有个伴儿好，创造你嘞。嗯，这就意味着那上面那了，你是这也是个床，那个也是床啊。啊，我把它因为就我一个嘛，就把它放杂物了为。什么不找个小？那没必要。小心啊，小心。下一站到哪里啊？下一站到哪里啊？可能往那个芙蓉镇那边去看看吧。芙蓉镇哈。啊，是往那边去转一转。那也可以。是。可以。蛮好。好，来，没事，我来，对，好，谢谢。这已经是第几波了，已经记不住了，一波一波的来了好多。都看完了，那就点个关注呗，感谢关注、评论、点赞、弹幕、收藏、转发。